在上一集的故事里，我们驾驶着萨亚到达了出海的第一个目的地——斯洛文尼亚的边海小镇皮兰。登上了市中心的古堡最顶层，我们与粉丝菲菲一起庆祝我们第一次的顺利航行。我们35尺的小船停在小港里，需要每天40欧元，倒是一个还可以接受的价格。在皮兰休整了2天，补齐了一些船上生活的必需品后，我们再度出发，继续南下，终于要进入心心念念的帆船圣地克罗地亚。早上8点15左右，我们准备出发去乌麦克，我们要去克罗地亚3天，每一次都是跨国。航程最大的难点就是过那边那个角，这个角有很多的沉船标，那边有很多沉船标，然后地形比较复杂。这个还有个瞭望到克罗地亚了，瞭望塔，可能这里就是克罗地亚了。然后等我们先过了这个小说安全的，前面是那个角的灯塔。紧张吗？紧张啊！我们的船就在这一个区域。然后我们出过胶，就是我们一直在修的那个 main cabin 那一块的损伤，就是在这边触礁的时候造成的。然后我们在拿到的所有的那个 paperwork 里面，然后有找到在乌马里面大修特修的一些账单，然后所以这一段是我们最紧张的。是之前那个船长老头，对，但老头没有像我们这样的海图。我们这个 GPS， 而且他没有水深，他没有水深吗？他没有测那个水深仪，他是很晚，就是好像可能触礁了之后，然后才装的那个测深度的那个仪器。真是老水手。真的。已经过了这个桥。没问题，没问题，一点问题都没有。那搞得那么紧张。你看这个就跟上个 Cape 是一个对比。你知道他妈菲菲早上一边走过来看海图了吗？有好多礁石。我巨紧张，但是我们还是要注意一点，确实我们两个看，我以为你们看好了，然后发现你们都没看过。我们两个就一直在研究这2天的计划嘛，因为过段时间有个巨大的 Bora 的那个40多节的风，要躲那个风的话，我们得躲到这个石头后面去，就这片大陆后面，所以我们今天是肯定要启程的。然后就是一直在规划，就是这样，接下来2天怎么走，去哪个游艇会什么的，然后。太紧张了，今天早上海都没干。来之前我们就早有耳闻，克罗地亚作为欧洲人，尤其是德国人度假的后花园，在旺季7、8月份的时候，帆船多的就跟下饺子一样，海上交通堵塞，抢不到泊位的事情比比皆是，甚至部分物价都会随之翻倍。幸好现在已经是9月下旬，我们应该可以享受到一段宁静美好的帆船之旅。如果你觉得自己开船去就可以白嫖美景，那可就太天真了。克罗地亚早就为船东们准备好了一笔过路费，叫做 Vignette。初来乍到的我们自然不敢违反规定，花了1000多大洋买了这张1个月有效期的过路许可证，要不然被海警抓起来，罚款可就不止这个数了。已经可以看到我们的目的地了，然后我们现在收拾了，然后我们等一下这个角度再往前开一点，然后一个屏风的 tag， 然后就进去。
翻山的话，要帮忙吗？你看这边的天已经暗下来了，但我们已经上岸了，什么都不用怕。开始，哇靠，开始打雷了，轰隆隆隆隆了。哦，这要在海上已经开始紧张的不得了了。啊，幸好我们这段航程我们都计划好了，今天是早早出发，早早到，刚好饭点到。在这种大风大浪天出来，但是我们今天下午我们那个 rigger 他过来帮我们航行的时候再调一下帆，所以我们不得已就这么不是很想出的天气出来了。但是老头真的很敬业，他好屌。他可以想象吗？这个人已经80岁了，真的离谱。他在我们帮我们微信然后我们现在在跑一个迎风角度，他要在迎风角度我们的那个桅杆受力最大的、最明显的时候，然后去给它两边的这些侧支索做一些微调。我现在这个浪非常大，就是我们这又是1比1的力，所以我现在要非常集中注意力，每一个浪都把我的那个船头偏一些。3.8，4.4，Oh my god！ 我觉得我们可以稍微卸一点力了。我觉得可以试试。其实没有关系，我觉得现在船只倾斜角度也不是基本上是，但是你要随时准备好，如果有个 gust 的话，有个 gust 你要马上卸。嗯。太